在遥远的彩虹山脉下，有一片被月光笼罩的神秘森林，名叫星光森林。这里的树木高耸入云，每片叶子都会在夜晚闪烁，像天上的星星。森林里住着许多奇妙的生物，会唱歌的松鼠，会跳舞的萤火虫，还有一只名叫小荣的毛茸茸小兔子。小荣是一只特别的小兔子，它的毛是银白色的，眼睛像2颗闪亮的蓝宝石。和其他兔子不同，小荣有一个梦想，他想找到星光森林的秘密宝藏。据说这个宝藏能实现一个最纯真的愿望，但只有最勇敢、最善良的心才能找到它。冒险的开始。一天清晨，小荣在森林边的小溪旁洗胡萝卜时，听到了一阵低语，声音从一棵古老的橡树上传来：小荣，小荣，你想找到宝藏吗？小荣吓了一跳，胡萝卜啪嗒掉进水里。他抬头一看，橡树上站着一只金光闪闪的猫头鹰，名叫星宇。星宇爷爷，你知道宝藏的事？星宇眯起眼睛，神秘地说：宝藏藏在森林的最深处，只有通过3道试炼的人才能找到它。第1道试炼是勇气之桥，第2道是智慧之谜，第3道是善良之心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小荣拍拍胸脯，我准备好了，我要实现我的愿望。他的愿望很简单，让星光森林的每个朋友都快乐。星宇点点头，递给小荣一张发光的地图，上面画着蜿蜒的小路和3个标记。记住，勇敢、智慧和善良会指引你。说完，星宇展开翅膀，飞向了夜空。第1试炼，勇气之桥。小荣背上小背包，带上几根胡萝卜，踏上了冒险之路。地图指引他来到了一条深不见底的峡谷，峡谷上只有一座摇摇晃晃的绳桥，桥下是呼啸的狂风和翻滚的迷雾。这就是勇气之桥吗？小荣咽了口口水，腿有点发抖。他试着迈出一步，桥吱吱作响，吓得他赶紧缩回来。这时，桥边出现了一只胖乎乎的刺猬，名叫刺球。嗨，小荣，你也来过桥？刺球晃着圆滚滚的身体说：我试了好几次，都不敢过去，太吓人了。小荣深吸一口气，说：刺球，我们一起过吧。如果你害怕，就闭上眼睛，我拉着你。刺球感激地点点头，紧紧抓住小荣的爪子。2人一步步向前，桥摇晃得更厉害了。但小荣一直鼓励刺球：别怕，我们马上就到了。终于，他们走到了对岸。刺球高兴地跳起来：小荣，你真勇敢，谢谢你。小荣笑了笑，心里暖暖的。地图上的第1个标记亮了起来，发出金色的光芒。第2试炼，智慧之谜。继续前行，小荣和刺球来到了一片闪着彩光的湖泊。湖中央漂浮着一块巨大的水晶石，上面刻着奇怪的符号。湖边站着一只老乌龟，名叫智壳。它慢悠悠地说：这是智慧之谜，解开水晶石上的谜题，湖水会为你分开，露出通往宝藏的路。小荣仔细看水晶石，上面写着：我有头却没脸，我有身体却没腿，
我有手臂却没手，我是什么？小荣挠挠耳朵，皱起眉头想了好久。刺球在一旁嘀咕，没脸没腿没手，这也太奇怪了。小荣突然灵光一闪，是衣服。衣服有头的地方可以套脖子，有身体可以穿，有手臂可以伸进去，但它没有脸、腿和手。他大声喊出答案，水晶石发出咔嚓一声，湖水分开，露出一条闪闪发光的小路。智壳笑眯眯地说，小荣，你很聪明，继续前行吧。刺球崇拜地看着小荣，你太厉害了。地图上的第2个标记也亮了起来，小荣觉得离宝藏更近了一步。第3试炼，善良之心。小鹿把小荣和刺球带到了森林的最深处，这里有一座巨大的水晶门，门上刻着只有善良之心能打开我。门前躺着一只受伤的小狐狸，名叫燕尾，它的尾巴被荆棘缠住，疼得直哼哼。小荣赶紧跑过去，拿出背包里的胡萝卜。燕尾，别怕，我帮你。他小心翼翼地解开荆棘，用柔软的草叶包扎燕尾的伤口。燕尾感激地说，谢谢你，小荣。很多人路过都害怕我，以为我会咬他们。小荣笑着说，你只是受伤了，需要帮助而已。他把最后一根胡萝卜给了燕尾，燕尾吃得津津有味，尾巴上的火焰又亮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水晶门缓缓打开，发出耀眼的光芒。燕尾惊讶地说，小荣，你通过了第3试炼，你的善良打开了门。小荣和刺球、燕尾一起走进门，里面是一个巨大的水晶洞，洞中央漂浮着一个金色的宝箱，宝藏的秘密。小荣小心翼翼地打开宝箱，里面没有金银财宝，只有一面小小的魔法镜。镜子里映出一片光芒，传来一个温柔的声音，说出你的愿望吧，善良的孩子。小荣想了想，说，我希望星光森林的每个朋友都快乐，每天都能笑呵呵。镜子闪了一下，整个森林突然亮了起来，树叶发出更明亮的光芒，萤火虫跳起了更欢快的舞，松鼠们唱起了更动听的歌，刺球和燕尾也开心地抱在一起。星雨从天而降，拍着翅膀说，小荣，你的愿望实现了，宝藏的真正秘密是分享快乐。你的勇气、智慧和善良让森林变得更美好。回家的路，小荣、刺球和燕尾一起回到森林的村庄，朋友们为他们举办了一场盛大的派对。萤火虫点亮了夜空，松鼠们唱着歌，乌龟智壳还讲了一个长长的故事，每个人都笑得合不拢嘴。星光森林从此变得更加欢乐。小荣回到家，躺在软软的草床上，看着天上的星星。他知道，只要有勇气、智慧和善良，任何梦想都能实现。而星光森林的秘密也会一直被他藏在心里，温暖着每一个夜晚。